英国男星奥兰多布鲁与女友凯蒂佩瑞打得火热，之前才被拍到脱个精光露鸟照疯传全球，引发热议。没想到他似乎食髓之味，不仅与女友公然揉奶调情，还再度扮演六鸟侠，性感同体再度全球大放送。这张照片中，奥兰多布鲁赤裸着精壮身材，与身穿比基尼的凯蒂佩瑞相拥热吻，放闪程度几乎让在场人都眼瞎了。岂知奥兰多布鲁尺度无极限，竟当众搓揉女友凯蒂佩瑞傲人上围，完全无视旁人存在，而他沉醉在温柔乡的表情一览无遗。不过上次全球疯传露鸟照似乎没有对他造成影响，不仅微博用早餐水果照幽默回应，在与女友凯蒂佩瑞海边调情完后，居然又脱下海滩裤当众露鸟，就连白皙校臀都出来见客，再度掀起网友讨论。